来到奇凯的新闻现场哈，最近除了救灾之外，灾情好像看起来慢慢的有些新流感有在蔓延的状况，更让我们惊心动魄的，美国的白宫科技顾问公司给了奥巴马的报告，很清楚的讲，可能会夺走美国3到9万条人命。请教一下沈律师，那台湾要赶快紧绷啊，这才是一个。我觉得白宫科技顾问的这个报告哈，看起来是很怕的，然后，但是我觉得有一点耸人听闻了，因为他是假定，比如说有多少人会发病，有多少人会有症状，有多少人会住院啊，住院里头有多少人会死，然后都拿最大的数目去相乘，相乘，相乘，这个数目就很大了。如果你这样比照的话，台湾大概乘1/10就对，那就死台湾是十分之一，就死好几千人了哈。那我认为这个情况哦，不太可能，不太可能哈。那但是问题是，88水灾。跟 H1N1 这个新流感有类似的地方，也有不同的地方。我觉得两个都是天灾，但是处理的不好的话，人祸的成分就加进去了。哦，那这个88水灾是忽然间噗上去了尖峰哦，高峰，然后咻下来了。那后来后面都是灾后清算的问题。但是这个新流感它是慢慢累上来，上来，上来。那到了9月、10月、11月，它会持续几个月哦。然后呢，你即使不去处理它，它自己也会结束，也会消失，所以处理的方法是不一样。那我觉得这一次其实因为已经酝酿好几个月了嘛，所以我觉得卫生单位其实是有备。但是问题麻烦的就是说，如果你风灾啊、水灾你处理得好的话，那个灾害可以降到最低哦。但是新流感这个东西啊，不管你怎么做，这个有一点运气在里头。你别当讲哦，我因为这家伙都不让你破病，我因为这家伙都不让你死。这个就比较难以预料。来，今天我们除了沈医师之外，另外两个医生在现场哈，易宏跟易师，宪荣跟易师哈，我们来请教一下，这次恐怖在什么地方？下个礼拜很多学校就开始要开学了。第二个，救灾的时候，现在都群聚在一起了。屏东县的国军啊，今天已经确认了，至少新流感有4个确定的病例了。另外，高雄县的小林村，就是安置小林村村民那个龙凤寺啊，又有一部分出现了集体发烧的。甚至屏东县的万丹乡，今天有300个人发烧，这是不是一个危机？的确啊，从公共卫生的立场来看，的确我对美国这个评估报告比较出于比较审慎啊，觉得很重视它的原因在哪里啊？第一就是说，这个新流感从过去到今天这样来看，它的确是一个非常，就是说人类过去没有太多接触的东西，它是一个变异。然后甚至于啊，你注意看台湾现在的例子啊，只有69%的检出率，也就是说它这个筛检啊的这个它只有准确度，准确度啊，这会产生伪阴性，明明是已经中了，结果一检查。还有10个人里头有3个人找不到，10个有3个检查不出来，找不出来，啊，和伪阴性这样子的情况。那加上哈，这个后面的他的这个肺炎啊，或者症状其实严重的，所以后续医院里头的呼吸器啊这些治疗是不是足够？现在老实说，我今天有听到疾病管制局局长啊郭旭松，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公共卫生官员哈。他就表示说，用很审慎态度讲，他说医生啊，所有台湾的医生，全世界还在学习中，你就知道去面对问题。然后客流感，可能这个抗药性也好，或是其他的这个因为这个量的关系，病毒量的关系啊，可能没有办法完全适用，那剂量又不够，在这样的基础再计算进去了，美国也面对一个非常窘迫的状态啊，那台湾会更窘迫。因为我们在还没有发生这个H1N1 的流行之前呢，就先来一个莫拉克冲击。这个莫拉克冲击一冲了以后，把我们原来有的公共卫生体系的防卫力量几乎冲垮一半。那在这种情形底下，后面还有台风要来，这些条件都对台湾很不利。所以我觉得啊，这个要非常小心。甚至于现在有人在讨论说，我们的学校是不是一定要8月底开学？我觉得这个议题要严肃的讨论，因为这种群聚啊，是已经不是你用过去普通话，就如同啊，这个莫拉克风灾来说，我们在说啊，那个海那个水啊，还没有到警戒线，没到警戒线就已经断桥了，一样。那现在我们要用宁愿啊，我用英文讲啊 ，better safe than sorry， 我们宁愿过度的小心。不要事后去跟人家道歉，去鞠躬10分。这人命关天的事了，
意思不只是牙医嘛，哈，你是从灾区过来的，这次很麻烦，就是说这个越来趋势越大。第二个，国军灾民，现在看你这个群聚效应都出现了，这要赶快解决了。第一个是真的是非常担心了，因为灾区的部分，坦白讲，所有的卫生环境真的没有办法做到像我们一般生活环境这样子的，哦，而且人聚集的地方真的都很多，要不没人，要不就是很多人在一起。所以根本你也没得预防，尤其今天灾民住在那个防疫中心里面，好在今天我们也听到说要转移到一些军营里面去，我们还比较安心一点。否则住在那个寺庙啦，都住在人家屋檐下，你也不好再去要求什么吧。哦，所以能得到的那个照顾，我们大家是很担心的。好，其实这一次这个 H1N1 来讲，坦白讲，这个政府其实是有想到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前一阵子就开始在采购疫苗，哦，所以也准备了资源，要准备来面对这一个问题。但是很不巧的，刚好一个水灾打乱，所以第一个资源泄而开了。你看最近我们如果要通过这个特别预算，你可能用掉了至少就1000亿，或许这些钱本来可以预留下来说 H1N1 如果多严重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怎么来做处理，哦，而且你看现在官员总统都要分心去做这些，哎，现在灾后复健的事情，相对的要应付这些状况，绝对是比之前没有这个水灾的时候，绝对他的时间资源都来得少。所以在这个前提之下，坦言讲，面对这一个或许又是另外一个灾情，哦，所以我们也讲说，其实你看，像我们在审查预算的时候，我们也一再的强调的，或许恐怕也有些某些资源也必须要预留下来，面对着这一个疫情啊，然后甚至官员也要分一点时间来注意这个状况。疫情最近，还有10月3号中秋节哈，两岸呐，啊，这个习惯上这人会来往，这其实是要先预防的，这个是另外一波，你可能就又造成新的压力啊，这 H1N1 到那时候。所以这个都是应该放在事件表，在未来事件表里头好好去考虑。事实上，这个疫情目前是已经开始拉警报了啦。疾管局推估说，一个礼拜大概都有4000个人感染，可是上个礼拜多少？9000，最近这一个礼拜就有13000人，所以上它的数目只是急速在增加当中。对，它有几个很重要的讯息，必须要很快的会诊啊。同时呢，第一线我们传统上就是公共卫生防疫呢，就是要多多洗手。让他的生活的卫生的条件好，在灾区几乎无法讨论到。那么我今天也去确认了一下，我们全世界比较好的出产疫苗的那个 Baxter， 他们全世界的采购量已经到了明年3月4月之前呢，都不可能再支应。譬如说像台湾，那么现在我们的客流感就是那个 Roche 他们罗氏他们做的东西，今天我们的卫生署长跑出来告诉大家，需要用。想尽办法去取得这些东西呢，有些时候有实际跟具体的困难。我在体改节目上，我特别带一个东西来，希望让政府能够考量，就是在过去有紧急灾变的时候，不管是药厂的专利或者是其他的专利的话，都可以用跟贸易有关的智慧财产协定的 TRIPS 第31条，跟我们的专利法的第76条的强制授权的方式呢，去越过它原来的专利跟原来的智慧财产权，用这种方式呢，取得相关的技术在本国制造。因为我相信，如果国外的厂商不能够处理疫苗以及客流感这两个药物的问题的话，那台湾必须要很快的取得我们自身的能力来处理人民。那另外我想最后讲哦，我看美国的那个报告，它已经是保守的，因为我们现在看的致死率跟它这个报告的致死率呢，在美国的这个报告的致死率估的是实际已发生致死率的1/10，只有1/10，对，就已经它用1/3跟1/9来算，它并没有用我们现在的千分的那个数字来算，所以大家还是要比较慎重一点来看美国这个报告。好，特别是学校正要开学的风灾这个灾区，看起来问题也是严重的哈，太多太多的问题要解决了。所以我们在讲这次88风灾的时候，紧急命令没有下去，面对新流感。国安会议整个体制是不是要赶快去启动呢？可是我们等一下看一下，军队里面包括国防部是不是太忽略这个事情？甚至今天如果最新消息，整个行政院已经要到旗山进去了，不是只有接管所谓重建的问题了，这问题要赶快解决。我们休假，马上回来讨论。